1944年9月，第二次世界大战已经接近尾声，苏联与芬兰签署的停战协定，但是远在边境的苏芬军队还未得到消息。芬兰士兵维伊克并不是狂热的战争分子，他厌恶战场上的腥风血雨，选择的叛逃。尽管计划周密，但是寡不敌众，被抓回军营接受处罚。芬兰士兵用一条粗铁链将他圈在一块岩石上，只留一副眼镜、一支狙击枪以及少量食物，然后奔向战场，任其自生自灭。苏联的战机在空中盘旋，时不时丢下几个炸弹。在这样的情况下，穿着德国军服的维伊克似乎是一只待宰的羔羊，难以逃生。恐慌往往源于对未知的不确定性，而克服恐慌的最好办法就是采取行动。维伊克尽量把双脚分开，让铁链绷直，然后用枪口抵住铁链，扣动扳机。结果并没有看到大力出奇迹的一幕，铁链毫发无伤，维伊克的脚踝也被震得隐隐作痛。但焦灼的维伊克没有放弃，他挣扎着起身继续求生。先是盘着岩石周围的树枝，将其堆在铁链周围，然后用树胶将两个镜片粘在一起，再利用凸透镜的原理将树枝引燃，最后利用热胀冷缩的原理试图挣出铁链。可现实总是这般不尽人意，不过表层的岩石反倒被裂开一些。就这样，经过多次操作后，离希望也愈近了。此时一辆汽车缓缓驶来，维伊克迅速举起枪，通过瞄准镜观察情况。边境的小桥已经被炸毁，汽车只能停了下来。紧接着飞机的轰鸣声突然出现，吓得中尉瞬间卧倒，而作为囚徒的伊万却轻蔑地微笑着：中尉同志，这可是我们的飞机。但是没人能够想到，他们的轰炸机去而复返，向他们发起的无差别的轰炸。汽车被炸翻，掀起一片火海，中尉直挺挺地躺在地上，司机被炸得血肉横飞。幸免于难的伊万脱下中尉的靴子，艰难地向树林走去。在苏芬边境有一个古老的民族零散地分布着，安妮便是其中一员。自从丈夫从军之后，便独自一人生活在森林边，每天喂鹿打鱼，重复着枯燥的生活。这一天，安妮来到浅滩打水，却察觉到水的味道不对。她沿着水流来到桥边，这是刚才伊万被轰炸的地方。善良的安妮将中尉的眼睛合上，收集司机的碎片，最后把昏倒在树林边的伊万也拖入林中，准备将他们一起埋葬。撒土时，伊万从昏迷中醒来，安妮便将重伤的他带回住处。为了救伊万，他取了驯鹿的奶和血，嘴里还念念有词，就像咒语一般。取完后便用草药包扎伤口，然后轻轻地抚慰他。最终在安妮的照料下，伊万慢慢醒来，并很快恢复了健康。而另一边的维伊克仍在与铁链做斗争。2天的时间，罐头和水都用完了，就连树枝也烧完了。绝望之际，维伊克又想到一个好办法。他取出子弹里的火药，将其倒在钢钎的周围再引燃。砰的一声，钢钎总算是松动了。在经过维伊克的努力，钢钎终于被拔了出来。重获新生，维伊克也顾不上疼痛，放声大叫，然后捡起铁链，拿着枪向山下走去。铁链碰撞的声响打破了寂静的清晨，很快便路过了安妮的住处。直到维伊克确认没有危险，才向安妮的住处走去。早起的安妮正准备早餐，见到维伊克也只是好奇了一会儿。维伊克正用芬兰语向他求救，虽然听不懂，但是望着眼前这个男人窘迫的样子，安妮也明白他想要去掉脚上的铁链。就这样，3个语言不通、民族不同、性格迥异的陌生人就此邂逅，然后过着鸡同鸭讲的生活。由于语言不通，伊万便认定维伊克是法西斯纳粹，然后拖着虚弱的病体一步一步地逼近维伊克。只是察觉到危险的维伊克躲开了，而伊万因为用力过猛摔在了地上。维伊克拔出3刀，非常平静地向伊万解释：我不是法西斯，我是芬兰人。还在上大一时，战争突然来了，然后被拉进这场战争。现在我的战争结束了，我只想要和平。伊万也听不懂，更不愿与维伊克交流，只是瘫坐在地上，摆出一副英勇就义的模样，催促维伊克结束他的性命。而维伊克也听不懂，只是真心的去打动伊万。他不停地讲自己是如何的渴望和平，如何的死里逃生。而听不懂的伊万已经烦躁了，一边转身一边嘟囔着：真见鬼，真讨厌。维伊克见状也明白了伊万的烦躁，然后默默地回到草垛边，继续琢磨脚上的铁链。好用的工具就是事半功倍，很快便挣脱了束缚，彻底的自由了。看着维伊克高兴的模样，伊万忍不住讽刺他。2个大男人便因此又开始了相互争辩。还好安妮做好的晚饭打断了他们无休止的争吵。经过刚才的闹剧，维伊克十分警惕，只能亦步亦趋地跟在伊万的后边。晚饭过后，伊万穿着安妮的裙子，滑稽地在院子里散步。
而维克坐在一旁修理自己的眼睛，可那丝警惕却没有放松。当伊万向他走来时，他本能地紧张起来。3个人的生活，要说谁是最高兴的那个，那自然是安妮的。当安妮面对帅气的维克时，那种迷恋不自觉地流露出来。她也不是扭捏的人，很直白地告诉维克自己的想法。4年都没有男人来的，现在突然来了2个，看来神是知道了我的心思。身上黏腻的味道太过难闻，维克想要洗澡却没有地方，他只能自己动手搭建桑拿房。另一边的伊万也没有闲着，看出家里食物短缺，便在树林里采来蘑菇。安妮看到蘑菇后警告伊万蘑菇有毒，奈何语言不通，伊万错误地接收的信息，开始专心致志地制作美食，直到吃掉。安妮十分紧张，赶紧采来草药熬成汤。伊万喝了之后便立竿见影，不断地排泄。维克的桑拿房顺利竣工了，他热情地邀请伊万共浴。看着连洗澡都抱着枪的维克，伊万开始不停地打趣。由于安妮也阻止不了2人的行动，便独自去河边摸鱼了。在安妮的照料下，伊万对安妮产生了情愫，奈何安妮更加喜欢细皮嫩肉的维克，嫉妒让他只能向维克吐槽。正说着，安妮突然钻了进来，2个男人本能地用手遮住羞处，但安妮丝毫不觉得尴尬，还毫不掩饰地来回打量，甚至唱歌嘲弄他们。一曲结束，安妮主动拉走维克，此处省略1万字。夜深了，伊万只能裹上军大衣，躲在草垛里，挨过既漫长又嘈杂的黑夜。第2天一早，容光焕发的安妮才想起伊万的存在，而伊万开始大胆地诉说心中的不满，奈何安妮听不懂。妒火终于占满了伊万的大脑，他抄起一把斧子直奔草屋。被惊醒的维克突然坐了起来，他没有生气，而是真诚地安抚伊万受伤的心灵。安妮回到草屋，一言不发地审视2个男人，她那安详幸福的神态刺痛了伊万嫉妒的心灵，手中的斧子无力地掉在地上。几天后的一个晴朗的清晨，安妮在小桌上洗碗，维克背着枪像哨兵一样在院子里走来走去，伊万则面对一面破旧的镜子刮着胡子，他还时不时地透过镜子去观察身后的安妮。此时一架飞机从他们头顶掠过，冲进了树林。维克紧张地招呼伊万去查探情况，貌美如花的飞行员已经死了，留下一地的传单。维克接过传单，一边读一边笑。芬兰退出战争了，而伊万无心传单的内容，却找到一把手枪。维克想要分享喜悦，却发现了另一个飞行员。他一边感慨战争摧毁人性，一边埋葬2具尸体。维克听出了伊万骂自己是纳粹，便急切地解释，想要摔碎这把罪恶的武器，却被伊万误以为要开枪。于是一声枪响，维克应声倒地，他的手里还紧紧地捏着传单，想要递给伊万。到了此刻，伊万才得知传单的内容，他迅速地扔掉手枪，拖起维克往回赶。地上满满的休战传单，在此刻就像一朵一朵哀伤的小白花。伊万将维克放在院子里，安妮闻声赶来，不停地追问，而伊万却在不停地自责。幸好安妮反应够快，赶紧指挥伊万去打水。最后他在火堆边坐下，拿起一只手鼓，用最原始的巫术招魂。他的咒语像一首古老的诗歌，回荡在去往死神的山谷间，低沉而悠扬。就这样，这个伟大的女人用一种超强的意志力呼喊了一夜。此刻的她已经披头散发，精疲力竭，似乎忘却了自己。一会儿变成了山谷间一只不惧死神的恶狗，一会儿变成了一股狂风，不停地召唤着维克的灵魂。皇天不负有心人，维克终于听到了安妮的呼唤，魂魄归于躯体，他长长地吁了一口气。到了深夜，维克正在一旁熟睡，精疲力竭后的安妮选择了伊万来填补自己疲惫的身心。他们在快意中迎来了黎明的到来，重获新生的2人最终抛弃了被战争扭曲的生命和欲望，找回了原本善良的自己。在一个雪后初晴的春日，2个健壮的男人身穿兽皮，背着行囊向安妮道别。安妮望着他们走过浅滩的身影，没有过多抱怨，因为她理解他们终要回到母亲养育他们的地方。影片的最后，一对漂亮的男孩紧紧地依在安妮身边，听着布谷鸟讲着那一段传奇的故事。3个人，3种语言，3种信仰，之所以能在一起达到和解与融洽，恰是因为人性中共通的善意，也是战争蒙蔽了他们最本真的特性。他们敌对、仇恨、防备与嫉妒，他们误解、关怀、妥协与和解，这些人类最本真的感情，超越了语言与族群。在这一个闭塞的草屋里，上演着战争与和平的传奇。而安妮
则充满了神秘的、洒脱的、像母亲一样的复杂色彩。能遇见安妮，真是他们人生中最大的幸福。是安妮朴素的热忱救赎了他们，为他们重新带来了光明与欢乐。片名中的布谷鸟有2层意思，一层是苏联称芬兰的狙击手为布谷鸟，于是维伊克是战场上的布谷鸟，士兵对战场充满了厌恶。一层是安妮的名字就是布谷鸟，于是安妮是战场外的布谷鸟，作为老百姓只在乎春天的来临。其中最关键的人物就是安妮，与其说她是这场战争的旁观者，不如说她根本就无视战争的存在。她既慷慨大度的救死扶伤，也毫不顾忌的及时行动。当受到恩泽的男人们要离她而去时，也绝不阻拦。她就像森林的看护者，一个大自然的游牧人，拥有着人类最初的朴素世界观。相比之下，2个军人反而有些微不足道。维伊克无奈下参战，一心想回到战前的大学生活，而伊万则被毒害得更深，一心为国，最后沦为囚徒。当2个人离开布谷鸟的淳朴世界时，纷纷脱掉的标志各自军人身份的制服，换上的是身份模糊的兽皮，看起来像是完成了某种洗礼。也许是幻想，也许是向往，也许是看了这部电影后的妄想。虽然战争是残忍的，但在人性的至真至善前，他也会永远的低头服输。好了，这里是老铁观影，我们下期再见了。